大家好，我是小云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酸奶排包，简单好做，松软香甜，会拉丝。首先准备90克牛奶，加入4克酵母，搅拌均匀。再准备350克高筋面粉，加入4克盐，50克白砂糖，130克浓稠酸奶，搅拌均匀。再打入1颗鸡蛋，倒入酵母牛奶液，再次搅拌均匀。搅成面絮状之后，下手揉成稍微偏软一点的面团，再放到案板上揉面5分钟左右，像这样能勉强拉出粗馍。再加入25克黄油，然后包裹起来继续揉搓。把黄油全部揉进面团中之后，再继续揉搓，像洗衣服一样揉搓，大概揉10来分钟，可以慢慢的撑出这种透明的薄膜就可以啦。再次放到大碗中发酵至两倍大。发好的面团直接放到面板上，用手按扁，然后分成大小均匀的6个面块，每个面块再整理圆润，然后盖上保鲜膜松弛15分钟。松弛好之后，再取一块面剂擀成牛舌状，再翻过来光面朝下横着放，由上至下慢慢的卷起来，这样生坯就做好啦。摆放在烤盘中，烤箱中放一碗热水，再放入生坯，发酵至两倍大。发好之后再刷上鸡蛋液刷均匀，最后撒上杏仁片，烤箱上下火170度烤25分钟，这样我们的酸奶排包就做好啦，松软香甜，还会拉丝，喜欢一定要试一下哦。